有些人就是太闲了，敢在人民头上动土，也不知道谁给你的胆子。近日，一则关于新疆哈密戈壁滩的消息让小编看的那叫一个气。那片荒滩上用黑历史铺就，面积足有7万多平方米的"为人民服务"5个大字，竟然被某些网红开着越野车，硬生生在"人民"2字中间压出了几道深可见底的车辙。丑陋的印记像一道伤疤，刻在了这片承载着先辈心血的土地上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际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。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小编相信，但凡看过这个视频的人，都会感到痛心与愤怒。那处镌刻着为人民服务、守护了中国空军近半个世纪的空中灯塔，竟被某些所谓的户外爱好者严重破坏。更令人不齿的是，破坏者的狡辩与虚伪，让这场对红色遗迹的亵渎更添了几分讽刺。时间拨回去年9月，一位名叫略靠谱旅社的博主为探寻这处上世纪60年代的历史印记，跨越2221公里，历经6天奔波，途中车子炸胎，发动机故障，最后在当地朋友指引下才找到目的地。当他站在标语前，看到的不仅是用黑石铺就，每个字宽达50米的壮阔地标，更触摸到了一段艰苦卓绝的空军史。可谁能想到，风雨奈何不了的精神地标，却败在了人心的自私与傲慢之下。博主在现场看到"人"与"民"字中间赫然印着几道手掌深的车辙，戈壁滩广袤无垠，可供驰骋的空间何止千万。这些所谓的户外爱好者，偏要把车轮碾向承载着军人初心的标语，偏要在为人民服务的字样上追求所谓的飘逸刺激。当他们猛踩油门，在黑石地标上留下丑陋印记时，难道就没有一丝心虚？当他们看着车轮下被碾碎的、凝聚着先辈汗水的遗迹时，难道就没有半分愧疚？说到底，这不是无心之失，而是对历史的漠视，对信仰的亵渎，是把无德当个性，把破坏当酷炫的病态行径。值得欣慰的是，博主没有止步于愤怒，他回到市区后，第一时间联系了建材市场，自掏腰包订购了20吨和原地历史成色相近的黑色石子。为了匹配戈壁滩的原始质感，他还特意让商家筛掉了细沙，只留直径3到5厘米的颗粒。出发修复前，他又找当地老乡借了3把铁锹、2辆手推车，甚至带上了水平仪，就怕修复的10层高低不平。从空中看走样，修复的那1周里，每天天不亮，他就和朋友驱车赶往现场。戈壁滩白天地表温度能飙到40多摄氏度，他们戴着遮阳帽，裹着防晒袖套，还是被晒得脱皮。手推车陷进松软的砾石堆里，就得弯腰推着车轱辘一点点挪。遇到被碾压得很深的车辙，得先把碎石头清出来，再一层一层铺新石子，用铁锹反复夯实。有天为了修复"民"字的竖画，他们蹲在地上忙活了3个多小时，站起来时腿都麻得打不了弯。晚上收工时，每个人的裤脚都沾满了石屑，鞋缝里嵌的小石子磨得脚生疼。为了记录修复成果，他还特意联系了卫星遥感公司的工作人员，等了3天好天气才拍到标语修复后的清晰全貌。当看到卫星图里"人民"2字重新变得规整时，几个人坐在戈壁滩上，捧着矿泉水瓶，都忍不住红了眼。这份对红色历史的敬畏与人民空军官方微博的致谢遥相呼应，也让更多人看到，总有人在默默守护着不该被遗忘的精神遗产。然而，破坏者的嘴脸却让小编倍感恶心。有网友扒出一名可疑人员，其头像用的正是这处标语的照片，且他此前发布的漂移视频中，车牌号后2位与现场留下的车辙痕迹高度吻合。可面对质疑，该男子却矢口否认，还急着洗白，晒出所谓修复毛主席万岁标语的照片，妄图用虚假的正能量掩盖自己的恶行。可网友的眼睛是雪亮的，若真有修复之心，为何拿不出修复过程的证据？若真是路过拍照，为何对现场的破坏痕迹避而不谈？这种做了坏事不承认，还想蹭正能量热度的狡辩，比破坏行为本身更令人不齿。既没有破坏者的胆色，也没有忏悔者的良知，只剩投机取巧的虚伪。更让人揪心的是，现场的破坏痕迹绝非一辆车所为，周边还有人随意踩踏出小路，捡拾黑石当纪念品。要知道，戈壁滩的砾石硬壳层一旦被破坏，几乎无法自然修复，每一道车辙
每一块被捡走的黑石都是对历史遗迹不可逆的伤害。这些所谓的户外爱好者打着探索自然的旗号，行的却是践踏历史之实，嘴上喊着敬畏天地，行动上却对先辈留下的精神财富毫无敬畏。他们探索的不是自然的壮阔，而是自己的无知；追求的不是户外的自由，而是破坏规则的狂妄。红色遗迹从不是冰冷的石头堆，而是活着的历史，是先辈用汗水与初心浇筑的精神灯塔。这处为人民服务的标语，见证的是中国空军没有条件就创造条件的奋斗史，承载的是军人为人民的赤子心。那些破坏它的人，破坏的不仅是一处地标，更是对无数先辈的不尊重，对民族精神的伤害。可能有人会问，这处藏在无人区、地面上都看不清全貌的标语到底是干嘛用的？为什么人民空军会专门点赞？答案得从半个多世纪前的一段空军史说起。从诞生那天起，它就是戈壁滩上最靠谱的空中灯塔，是给出教6飞行员指路的定心丸。故事要回到1967年，当时空军要在新疆组建训练基地，最终选定了哈密骆驼圈子周边的区域。可这里的环境比预想中难10倍，方圆50公里全是茫茫砾石戈壁，没有山，没有河，连棵能当参照物的灌木都没有，唯一能勉强看到的只有远处模糊的天山轮廓。更棘手的是，当时列装的初教6教练机导航设备特别简陋，只有一个磁罗盘和无线电高度表。新手飞行员飞在单调的戈壁上空，很容易出现空间迷向，分不清东西南北。基地刚组建那半年，就发生了2起因找不到返航路线而迫降的险情。虽然没出大事，却急坏了负责训练的官兵。就在这时，基地领航组的官兵们想出了个土办法：没有自然地标，咱们就自己造，用戈壁滩上的黑砾石拼标语，既能当导航标记，又能传递初心，一举两得。方案定下来后，10几名官兵立刻行动，先拿着经纬仪在戈壁里徒步勘测，确定标语位置要正好在初教6的返航航线上，再用50米长的皮尺和木棍在地上画出“为人民服务”5个字的轮廓，每个笔画的宽度、角度都反复校准，就怕从空中看走样。建造的过程比想象中苦多了，戈壁滩白天热得能把鞋底粘在地上，官兵们汗流浃背，衣服上结满盐霜，喝的水都是用卡车从几10公里外拉来的。晚上又冷得刺骨，只能裹着棉被睡在临时搭的帆布帐篷里。没有大型工具，他们就用铁锹一点点挖开轮廓内的砾石，露出下面的淡黄色土层，再把挖出来的黑砾石沿着轮廓边缘紧密排好，形成清晰的字边。有老兵后来回忆，当时最难的是“位”字的撇画，因为角度特殊，他们反复调整了10几次，直到从附近土坡上看，笔画线条完全流畅才罢休。1968年春天，这处标语终于建成，从那以后，它就成了初教6飞行员的救命路标。起飞训练时，学员只要看到“为人民服务”的字样，就知道自己飞在正确的航线上。遇到风沙天气，仪表盘看不清了，远远望见这5个字，就明白离基地不远了。据基地史料记载，标语启用后，迷航险情直接从之前的半年2起降到了每年不到1起，成了当时训练安全的硬保障。后来随着导航技术发展，初教6也加装了更先进的导航设备，可这处标语却一直留在戈壁上，它见证了一代代飞行员的成长，从青涩学员到合格飞行员，很多人都在回忆录里提到过它。每次训练累了，往下看一眼那5个字，就觉得浑身又有了劲。1990年代后，基地经过几次调整，番号变了，驻地也有了新规划，但这处标语却被特意保留下来，成了人民空军艰苦创业的活化石。现在再看略靠谱旅社团队的修复，就明白为什么空军会专门点赞。他们修的不只是几块石头，是守住了一段不该被遗忘的历史。可让人揪心的是，除了已经修复的区域，周边还有不少人为痕迹，有的地方被踩出了小路，有的砾石被捡走当纪念品，而砾石硬壳层的特性让这些破坏几乎无法自然修复。就像从事野生动植物保护的人会保密栖息地位置，怕人为打扰，这些红色遗迹也需要我们好好守护。它虽然只有几10年历史，却藏着人民空军最珍贵的初心。
没有先进设备时，就用双手造地标，条件再艰苦也绝不耽误训练。小编希望相关部门能尽快出台保护措施，规划保护范围，设置警示标识，或许还能联合当地文旅部门，把这里变成红色教育基地，让更多人知道这片戈壁上的5个字，藏着中国军人最硬核的浪漫。毕竟，守护好这处标语，就是守护好那段没有条件就创造条件的奋斗史，守护好一代代军人刻在大地的信仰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